哇，鳝鱼面好爽啊！这3次看到。民俗天不吃当神仙，我看看。今天哈，我带你们去吃一个我比较感兴趣的东西，叫鳝丝面。这鳝丝哈，好像是这么大一饽饽，安逸惨了。就在面改稿上哈，走尝下味道。就是面改点进来点，口子上峨眉鳝丝面。好了，就一份大份加一份鳝丝啊。Later， 来，这是一份鳝丝面，我们2个的鳝丝面哈，看下有好大个碗。哇！鳝鱼面好爽，这3次看到。刚刚老板说啊，这个是他们食材，包括泡姜、泡海椒那个都是从峨眉拿过来的哈。强烈相信哇，好爽啊，好爽啊！看到好有食欲的东西。哦，啊，心情一下就舒服了，你看。哇，这怕是我最喜欢的东西，面条加这个鳝鱼，嚯嚯！天仙配这个原配。哦，这蔬菜应该配得够，今天我配了红菜、空心菜，想到都好幸福这种感觉。它这个味型哈，就是泡姜、泡海椒做的这种泡的鳝鱼，然后它不是味道比较清香型的那种，就是吃了不是特别感觉特别重口、特别辣、很辛辣那种，不是，就是很香这吃起来，这味道很出彩，我觉得。哦，上那边泡菜。哦，这泡菜在这个都有这个泡姜泡的那种，小葱花提味儿，哇，面条真的爽。加鳝鱼面真的可以来。这红菜确实很舒服，红菜在这里面也不老，很嫩，都是选那种颠颠。哇，这红菜真的好爽啊！哎，舒服。看下面还有油炸，看到油炸儿。好吃。哦，啥锅？来，2个人峨眉鳝丝面，88块钱。